这里是在江苏苏州，现在大家眼前这一片湖景别墅，它被称为苏州最顶级的别墅区之一，它就位于苏州的独墅湖旁边。据说很多明星都在这里有别墅，据说这里的别墅都是几千万起步。楼王曾经被爆料价值10亿，整个小区的风格是那种江南园林。网上传闻马云刘嘉玲等等明星在这里都有房产，不知道具体是哪一栋大家能不能找到。大家都知道苏州被称为国内最强的地级市，这个别墅区的位置呢，也是在苏州的工业园区。这个园区被称为目前苏州最有潜力的一个区，苏州的经济真的是非常的厉害所以呢，工业园区呢这边有很多企业家老板，所以来这里买别墅的人也很多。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环境这边的环境真的是非常好独享了这个一大片湖，然后对面那一片草地呢是一个高尔夫球场，出门就可以打高尔夫。对面的这片湖呢是一览无余的，没有任何的遮挡。苏州的这个风景真的是无敌对面这座桥横跨在湖中间，也是非常的好看。此刻桥上的车辆也是非常的多，车水马龙的感觉。这一片现在也是苏州房价最高的地方了。我刚刚发现这边的别墅每一栋之间挨得还是很紧的，不是那种真正的独栋的那种感觉，可见苏州这边真的是寸土寸金紧邻着湖边的这几栋应该价格是比较贵的，因为这边可以独享整个独墅湖的湖景。前面就是这个别墅区了，右边就是这个别墅区的围墙，围墙做得非常的高完全都看不到里面。整个围墙也是那种江南园林的风格，这里以前开盘的时候也是非常的热闹的，一套能卖好几个亿然后而且还卖得特别好，现在差不多都已经卖光了。这边的生态环境真的是非常好，有一大片的这个草地，刚刚航拍的时候呢发现了一群飞鸟。对面过了这个桥就是一个高尔夫球场。整个别墅区的这个安保也是非常的严格刚刚去大门的附近呢想拍照的话都被阻止了想进去是不可能的，除非是有人带你进去。从空中看上去整个别墅的规划还是非常的整齐的，就是感觉整个别墅区建得太密集了，容积率比较低，就不像我想象中的那种独栋大别墅，前面后面有很大的院子那种，它这个院子也是很小的。在这里花几千万，估计去一些地方都可以买一个真正的豪宅了，而且是独享半个山头的那种。但是在苏州这个市区有三面环水的这样一个地方，并且是一个自己的小别墅，也是非常的稀缺，可能这就是它卖的贵的原因吧。从空中看呢，可能有点太密集了，但是如果进到小区里面，肯定就是不一样的感受了，应该就是那种小桥流水、苏州园林的感觉了。只可惜我们进不去，只能航拍看一下。大家觉得这里怎么样呢？如果是你的话，会考虑在这里买别墅吗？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说一下自己的看法。好，那这个视频我就先拍到这里了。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给我点赞和关注。